们听到这个地方，劳动部的这一份针对长荣航空的调查报告，只有 focus 在它的排班的班表，但是我们就问，当初同航班的那个事务长呢，他当时对着外界的种种指控，要保留法律追诉权，那他该负的责任呢？时间这么久拖过去了，长荣内部调查出什么了？好，俊大哥，还有报讯的观众朋友，一个不幸的空服员之死，牵扯出我们航空业到底有多少的这一些旧问题，一定要好好解决。那么劳动部也好，长荣也好，还有相关的民航单位，经过了1个月的调查之后呢，得到最后的结论，长荣跟社会鞠躬道歉，是我们真的有错。制度上有错，关心不够，而且排班显然出了问题。首先，长荣跟社会道歉，4点声明认了，认什么？认这个事务长。那长荣叫事务长哈，他是采日系的，一般我们叫座舱长。对，在里面 cabin crew 所有空服员，他就是最大，他就是领头，而且负责所有的这一些空服员们他们的所有问题。而这位事务长呢，应变不足。但是跟大家鞠躬道歉之后，他的应变不足哪里不足？等一下我一个个跟大家讲。那应变不足没有做好，有没有惩处的方式呢？目前长荣没有说。首先先讲，因为我们都知道了，这个空服员虽然平常很阳光、很健康，可是那一次的出勤，他的身体非常不舒服，所以去就不舒服。中间还问他要不要去看医生，回程为什么座舱长你还让他继续工作？对，好，那讲到这里，很多观众朋友讲说啊，不要闹。他就是空服员啊，观众朋友，在航空业界有一个叫 PNC，PNC 什么意思呢 ？PNC 就是呢 positioning crew，cabin crew 就是空服员 ，positioning 就是坐在那边都不动的。所以有时候我今天到了巴黎转机会有另外一个班机的人，他不需要飞了以后，整组人就坐在那边，从头到尾不会送饮料，他甚至还会喝饮料。这种空服员他就坐在那里。那既然他已经那么不舒服了，为什么没有让他PNC？那过程当中，其实在很多其他空服员有讲说，他有问他说，我有问他要不要 PNC 啊？那时候的对话记录有没有？可是他没有他说他要。好，那问题是，他没有说他要，可是你没有主动关怀他。第二个，你让他继续工作，因为已经有很多的这个乘客，我们调查1个月以后都很清楚了。一开始有众说纷纭，说你的不舒服，还说没有啊，我没有让他做什么事情。可是他有送饮料，有没有送饮料？有，俊阳哥，他是有送饮料的。而且送饮料过程当中呢，是因为认为说他的身体状况比较没有那么舒服，所以呢就简单送个饮料好了。结果这一次的访查，包含乘客都说，送饮料过来的时候，有时候要讲话，对不对？那我还要蹲下来问空服员会高低姿，结果他一下来以后，痛到背跟脚都没有办法站起来，所以那个状况都不是一个正常的状况了。所以很多乘客讲说，他都已经痛到无法蹲下了，所以呢才同意他说，那就不要送餐，只是送饮料。他人在飞机上，刚刚伟汉描述的这么不舒服的情况之下，你就不能够让他不执勤吗？好，观众朋友，问题来了哈，我们现在把这个过程当中，可能后来听了不舍，而且甚至觉得有一点惊讶的，伊朗多安内啊，最后还不幸过世了，怎么还让他继续工作？问题来了，为什么他坚持要继续工作？为什么他不敢请假？为什么他不敢提出？因为根据这个航空公司它内部的一个状况，如果你请病假，你请超过3天以后，你后续的排班权利的 priority 会往下降。以后我的排班，我选我要什么航班，我的那个优先权就会往下取消了。所以他根本就不敢，他不敢提出说我想要去请病假。这个事情就是整个公司制度的问题了。这个是最前端，对不对？对，因为这样，所以他抱病就上去飞了。我的意思是，飞到一半我都蹲不下去了。我觉得你那个座舱长，你不能让他休息，为什么一直让他执勤这件事？我刚刚提出了 PNC 哈，就是说如果你都已经这样了，那当然当天的状况还是要看长荣更清楚。你有没有可能让这个空服员完全不要执勤？就没有啊，他让他送饮料，对。不送餐送饮料，你还是要在工作啊。他已经到这种状况，最后连命都丢了。对，你怎么不让他好好休息？怎么没有寻求医疗协助？这个就是后续大家会认为的座舱长、事务长他的应变不足。但是我们回过头来看，长荣为什么现在要被劳动部可能要开罚，违反劳基法，就是因为你的排班制度让你的空服员根本不敢喊累，对，不敢喊痛，不敢请病假，对不对？一旦如果出问题的话，你后续一排班没有优先权，对不对？你就可能被排去飞到其他你不想飞的航线。俊强哥，你看这就是一个例子，有一个空服员，他就曾经请了个病假，发烧请病假，第2天回来上班以后，立刻飞美国。好，讲到这个，大家讲说飞美国，好想去美国，不是啊，观众朋友，
飞亚洲航线、飞台日航线，那个有时候当天还好。像这种美国航线为什么会累？我就用这一张空服员手绘的表来给大家看。我们现在全部用台湾时间来对应，然后到了美国还有过程，他能不能休息？真的有办法休息1天吗？这张图就可以告诉你，空服员为什么会对于国际航线，特别是美国旧金山航线感到特别的累。台湾时间早上11点半出发，而这个时间刚好啊，在点摩尔孙，可是他要开始忙了。所有的客人上来以后安排座位，有时候还会要求你把行李放上去，然后我要饮料，小朋友又要哭闹，然后呢，等到飞机已经拉平以后呢，可以松开安全带，开始送餐了。送完餐之后，你要去收餐，有的人还要再加一次饮料，后面还要弄咖啡，搞了很久以后，最后飞了11个小时，你几乎没有办法休息的情况下的时候，你到了美国的时间是台湾时间的晚上10点半了。那我就问，晚上10点半对我们人的身体状况来讲，是不是很想睡觉了，对不对？对。可是那个时候在美国是什么时间？在美国是6点半啊，哇，才开始醒过来。你正在劈更牙，你这边想睡觉了，我们正好有时差啊，所以到美国的时候，美国是刚好一天的另外的开始。然后你到了这个机场以后，你大概花2个小时的时间，你要通关，你要坐车，到了饭店以后再洗个澡，吃个东西。大概是台湾时间半夜2点半，够累了吧？够累了吧？因为已经忙一整天了。对，那你就开始睡觉。可是观众朋友你要注意看哦，这个时候其实是在美国的早上10点半。哇，外面如果你住的饭店旁边还有很多车水马龙的话，哔哔叭叭，你可能就睡不好。而且这个时差，你这边想睡觉了，可是美国是大白天，所以这样一路下来。这个班表就告诉你，其实你以为你可以整整休24个小时，没有，是这边睡了8个小时，而且还怕外面吵哦。对。然后呢，等到这段时间的时候，台湾又白天了，美国进到晚上深夜了，时差来了，才1天而已啊，我根本调不过来，所以我就坐在那边，我也没办法好好睡觉，没有办法好好休息，赶快趁着到了最后要结束，准备要再去机场之前的时候，再睡个4个小时。补眠的概念。所以8+4，12个小时。空服员说，我们其实看起来可以休息24小时。但是真正能够好好睡觉只有12个小时，而且可能还睡不好，然后回程又是刚刚这样子，回程逆风还要飞更久，要飞13到14个小时才能回到台湾。所以观众朋友，我刚刚讲的，他的回程是经过了这样的过程以后更累的时候，然后他还要去送饮料，他全身酸痛，他撑不下去，所以回到台湾身体就垮掉了。好。这个是在飞机的飞行过程当中，我知道他们休息有一个暗舱，对不对？其实可以送完餐，轮班到那个地方去补眠。好，那观众朋友讲到这里呢，既然图都已经给你看班表了，那就给你看照片吧。观众朋友你可能没有看过，这个叫做 cabin crew bunk，bunk 就是上下铺小行军床的意思。现在看这个影片，它组员的哪里呀？它在哪里哈？它在这个飞机后面的整个送餐区旁边会有一个门啊，你不要试图想要去开啦。里面进去以后，大概呢，这个飞机上面都有6、7个这样的床哦。但是那个床为什么导播又放着椅子给你看呢？来，导播一边放影片，不用回我了哈，我讲给观众朋友听，让我们报信的观众朋友知道，当你飞的是长途飞机，飞13、14个小时的时候，他确实会安排组员去这个 cabin crew bunk，去里面睡觉，然后呢会有学长学姐去安排，可是常常就像个6个人要休息5个床。8个人要休息6个床，根本不够。会有1、2个排到可以睡觉，可是没有床可以睡，那睡哪里？怎么办？就睡在如果是客满的话，那更没有位置。如果没有客满的话，在整个飞机最后面接近机尾地方的右边跟左边各4个位置，他会留在那边，然后让空服员去就直接坐在那边睡觉了。可是睡觉空服员呢？是空服员还要穿那个对不对？然后还有单宁很重的这个丝袜。你这样不要写，得帮你椅子没办法往后放。第一个椅子没有办法往后放，俊强哥来行没有办法好好休息。第二个，一定有人走来走去，有人要去上厕所，就在我旁边排队，对不对？所以呢，我就会拉一条有没有这个布这边拉起来，别人不要看到我，我也不要看到别人。可是问题是就拉一块布而已，外面在吵，你会不会听到？第二个，我去跟大家讲一个真实的例子，就有空服员。因为真的太累了，然后我又没有 cabin crew bunk，没有排到床啊，或许学弟妹没有办法排到床了哈。我在那边睡觉的时候打呼了，打呼完以后居然被乘客投诉，怎么有空服员在那边打呼？你知道什么时候会打呼？就是很累过头的人会打呼啊。对，所以你就知道了，当空服员在这边睡觉，睡一下，居然还被乘客说他在打呼，你说啦，如果是你会选择睡吗？你敢睡吗？你睡得着吗？所以以上所述，像这种航班飞到美国回来的，真的很累。那我讲完这么累了以后，再回到刚刚前面那个例子，哇，他的身体都不舒服了，飞程又那么累，
当然他会撑不住，就要回过头来，为什么劳动部现在要去查长荣？就是你为何让这一些员工身体有状况，还不敢讲、不敢请假、不敢休息，就是你的排班制度出了问题。57报新闻的所有好朋友，你们给了我100万的订阅，真的无限感激。我要跟大家瞪眼看，再一次谢谢你们大家，同时请介绍更多好朋友来支持57报新闻。俊相还有优秀的57报新闻团队会继续为大家每一天挖